下面是墨，眼睛，眼睛本来是行字的，这很清楚哈。但是我们汉字是一个长方体，所以横着写了它宽了，把它立起来就变成这个墨啊，这很容易看清楚的。两个墨这个字是聚，有人说念瞿，瞿秋白的瞿，你一看就知道这猫头鹰的两个眼睛是吧？这样看着的是吗？很像。这个见，古人说看和见是不一样的啊。这个看字，我们看那个看字，一撇一横一横又一撇是吧？这个看是什么？这个看，这个字形啊，一看就知道这个是手啊。什么是手啊？这是手啊，这个我的手啊，啊，这是中间大拇指这四个指头啊。那看什么意思呢？看是这个样子叫看，谁看？孙悟空，孙悟空在天上往下，那个叫做看。所以看和见闻过去是不一样的，还有一个是视啊，看是一般的遥看，是的，那个见是看清楚了叫做见。那么你怎么去表现看清楚了呢？古人说那眼睛越大越清楚，底下是个人画个大眼睛，所以我们说赵薇可能是看得最清楚的哈。嗯，下边这是这个见呢，你看见了，还有人家让你看见了，你让人家看见了，这就是展现。所以这个见和现过去是一个字，一个念见，一个念现，只是那个声符有区别，对吧？那展现的现过去就是用这个的，所以经常会错啊。很著名的故事是说，有一个初期啊，这个外国人到中国来参观，有一个英语的翻译带一个美国人去看一个中医世家，那个中医世家那个上面写了一个匾，叫“华佗再见”，啊，“华佗再见”的那个外国人就问说，那上面写什么呢？那翻译随口就说 “Goodbye 华佗”。这是文化，这个很基本的一些东西，我们不能随便错啊。这个是眉毛啊，眉毛多漂亮，看没好？那个眼睛上面的眉毛，如果你不画这个眼睛，这个毛就不知道干啥用，以为是山来着，对吧？所以它我们以后讲这叫衣服像物，实际这个眉毛的眉，所以女子的眉毛是最漂亮的，所以画眼影来着，现在不是眉毛很讲究吗？用个什么什么？为什么这样啊？因为这个“媚”的这个字啊，是最好的一个对女子的表达，它就从眉毛上来。今天加了一个“女”，过去是不要的啊。这个“眉”和“媚”就像“分”和“分”一样，明白了吗？这两个是不同的词，但是它同一个字形来表达。这个下边这个是“臣”。刚才我已经说过，这个臣服的臣，臣子为什么叫臣子？这个臣子的眼睛是竖着的，用一个竖着的眼睛表示臣服是什么意思？说臣子永远都是低着头扣着地下，皇帝一叫他，他侧着抬头，一抬头这个眼睛就立起来了啊！这个造字这么艰难，你看看很不好表示的啊！臣服于人，你要头扣着地下啊！所以你要不服的话，我就用只手去用力把你按下去。把你头按下去，你看这是一只手加一个臣，这个字就是坚强的坚啊。那个人很犟，你按他还起来了，按他还起来了，这叫坚决，明白吗？我们现在这个坚再加一个土，是表示那个土很硬，是吧？那个土的犟的程度和这个人的犟的程度一样。这是鼻子，不用看哈，一看就知道自己。那我们说啊，我自己指着鼻子，所以用来做第一人称代词。啊，那原来那个字怎么办呢？再加一个声符啊，再加个声符变成这个鼻子了啊。这两个我们叫古今字，古代鼻子这个字就表示鼻子啊。后来这个字借去表示人称代词自己了，那这个再加一个声符在底下，加一个鼻啊，是这样。《说文》说从字从鼻啊，这个我们能看得清楚。这个耳朵不用说，耳朵干啥？耳朵举听也，耳朵主要是用来听的，这是口。